输了贵包的身份一晚，我戒指一无所有。不开心我就吃，吃了我就胖，胖了我就减肥，减肥了我就不开心。我喜欢你。喜欢什么？喜欢你。谁？你。我什么？我喜欢你。谁喜欢我？我。你怎么了？我喜不乖咱们你都要知道，早点回家，家里面还有烧烤在等你哦。我们是铁手，永不为奴，就问你玩怕不怕？不让我看见你，不让我看见你一次，我就喜欢你一次。我不吃，我不喝，我就要去。你的小可爱来啦，记得牵手哦。惹我嘛，打你哦，来嘛来嘛，打你哦，走开走开。我来偷偷的去吃，再挖偷偷的吧，反正我们没有那么大。有什么理由减肥？一瘦遮百丑，你丑吗？我不吃。大点声。我不吃啊。对不对？没有理由减肥呀。谁家的小伙长得这样帅气？哎呀妈呀呀，真帅气！爷爷奶奶、叔叔阿姨、大哥大嫂，做人如果没有梦想，和鞋带环有什么区别？姐姐微信来啦！王牌飞行员申请出战，申请被驳回。我就算是胖胖的，也可爱到爆。但你们不是哦。啊，好忧伤，冬天太冷了，我不加油吃饭，我啷个过冬嘛？我的爸爸是开火药衣的，我的妈妈。我也不敢说，我也不敢问。